吉时已到，祭灵。别挤了，别挤了，再挤老子的纤维都要断了。哎呦，轻点儿！这女娃的皮肉太软，勒得我不舒服，全是汗味儿，恶心死了。林小叶，你也别怨宗门。近年来后山禁地异动频频，灵脉干涸，老祖推演乃是山中神仙动怒。你虽无灵根，但这具肉身却是极好的纯阴之体，能为宗门牺牲，平息山神怒火，是你几辈子修来的福分。长老，听说那洞里住着吃人的魔王，我是不是会被嚼碎了吃？这时候还怕疼？听说那魔王一口吞，不嚼的，废物利用罢了，也算是物尽其用。休要多言，为了青云宗千秋万代，去吧！有人掉下来了！饶我！我的老妖，这女娃怎么这么沉？喂，有怪在吗？当然，吵死了！这真的有脏东西！水，一群不肖子孙，脑子里装的都是江湖吗？老子要的是水，不是女人！扔个干瘪丫头下来做什么？身上没2两肉，血液里也没多少灵气，闻着还一身汗味儿，简直是对本座嗅觉的侮辱！我人傻了，这剧本不对啊！说好的凶残嗜血上古魔王呢？怎么听着像个挑食的更年期大爷？看什么看？没见过这么英俊潇洒的神木吗？刚才是你在说话。废话，这里除了你这个喘气的活物，还有谁能领略本座的语言艺术？你是后山魔王？放肆！拿开你的脏手！什么魔王？吾乃苍梧，上古……算了，跟你这凡人说了你也不懂。总之，本座是这方天地的祖宗。祖宗你好。祖宗，既然你不吃人，那能不能放我出去？出去？进来了还想出去？除非你能给本座弄来3000斤无根水，或者100颗极品木灵晶，否则本座现在就吸干你的血。祖宗您看看我就是个杂役，哪来的灵晶？至于水，外面大旱3年了，连喝的水都快没了，不然他们也不会把我扔下来祭死。天道不公啊！想当年本座遮天蔽日，根系横跨3界，想喝哪条河的水就喝哪条河的，如今竟然要被渴死在这个破洞里！这群废物点心，连个秋雨阵法都不会摆吗？这就是传说中让人闻风丧胆的禁地魔王，怎么看怎么像个被遗弃的孤寡老人。那个，虽然没有3000斤无根水，但这有点井水，你要不要？凡水污浊不堪，不过本座看你一片孝心，勉为其难，尝一口吧，就一口。虽然土腥味重了点儿，但这久违的湿润感爽。没了，就这点儿？你是在喂蚂蚁吗？本座的喉咙刚湿润了一点点，该死的，更渴啦！真没了，我自己都2天没喝水了，焦木气的想打人，光秃秃的枝条在空中乱挥，突然啪的一声，一根尖锐的倒刺划过了我的手背。这味道，这是生机之源。凡人，你的血真香啊！完了，还是被吃了。这老骗子说什么只喝水，全是套路。醒醒，别装死。本座知道你的神魂还未消散。我没死，疼的。有本座在，阎王爷也不敢收你。这么古针就要伤我们自里人此剑？看够了吗，凡人？
你是那根烂木头成精了？本座乃上古剑木之灵，苍鱼神尊。什么烂木头？再敢出言不逊，本座就把你凤须把你埋进土里当肥料。好，苍梧神尊。那个神尊大人，你既然这么厉害，刚才为什么要吸我的血？本座那是，那是你的荣幸。本座渡劫遭暗算，本体受损睡万年。若非你的血液中含有一丝极为罕见的异木之精，勉强能唤醒本座的一缕残魂，你以为本座稀罕吸你的血？不过，味道确实尚可，比那些充满铜臭味和丹药味的修仙者干净多了。所以我们现在是什么关系？既然你醒了，是不是可以放我走了？或者你送我上去？哼，走，你自己照上看。这是什么？神魂契约。你的血喂养了本座，本座的神力也反哺了你的肉身。现在你我是共生关系。确切的说，你是本座的人朱迪，也是本座的仆人。仆人？我为了救你差点被吸干，你还要我当仆人？凭什么？我又不是自愿为你的。就凭你想活命？你以为这万魔窟是什么好地方？这里是绝灵之地，四周布满了上古禁制，没有本座带路，你这种毫无灵力的凡人，在这里待不过3天，就会被地底的阴煞之气侵蚀成一滩血水。而且，既然签了契约，本座的痛觉和你是共享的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本座不高兴，想撞墙自残一下，疼的也是你。你无耻！过奖。现在本座饿了，再来2滴血。想得美！我贫血，再吸我就死给你看，大家一起死！罢了，今日刚苏醒，不宜几步过度。带着本座离开这个鬼地方，这地底太潮湿了，本座讨厌这里。扔了它，出不去；带着它，身边多了个祖宗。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把本座捡起来！难道要本座自己跳到你手里？那样很不优雅。哎，感受到本座的神力了吧？只要你乖乖听话，伺候好本座，这点小恩小遇算什么？以后让你在修仙界横着走。横着走那是螃蟹。往左走，那里有个通风口，是当年本座的一根须根钻出来的，直通后山药园。你能出去？废话，这整座山当年都是在我的根基上长出来的。虽然现在虎落平阳，但找个狗洞还是没问题的。那是你的根钻出来的洞，所以你是狗？闭嘴！扣除你明天的饮水秋鹅。终于出来了。等那臭丫头从洞里爬出来，直接了结她，连尸体都别浪费。炼制成傀儡，正好给我们当炮灰。怕了？这就是你们人类贪婪、残忍，为了力量不择手段。怎么样，小丫头，想不想教训他们一下？我想，但我打不过他们。我没有灵根，也没有剑。谁说你没有剑？我行。本座就是这世间最锋利的剑，去吧，让他们见识见识什么叫草木皆兵。等我从后山药园的堆肥区钻出来时，浑身都是发酵的酸臭味。本座堂堂神尊，居然从粪坑里爬出来！林小叶，你想是什么？小点声，那是堆肥，不是粪坑。而且这路是跟你自己指的。烧了这破屋子，正好给我的灵宠腾个窝。住手！你居然没死！
难吃，充满了杂质的低级火灵气，一股子烟熏味。赵虎和刘燕直接看傻了，我趁着他们愣神，冲上去抡起棍子，照着赵虎的屁股狠狠抽了下去。刘燕吓得要去告状，我转头对着旁边的刺藤喊了一声“绊他”，那丛刺藤瞬间精准缠住他的脚踝，让他结结实实摔了个狗吃屎。我们错了，律师全给你，饶了我们吧！以前见到都要绕道走的恶霸，今天居然被我打得跪地求饶，出息！不过是2个连筑基都没到的蝼蚁，打赢了有什么好骄傲的？刚才那招发力姿势丑爆了，简直像挥舞锄头。管他像什么，能打赢就是好招。谢了啊，祖宗。哼。杂医院抢来3块下品。难吃，下次找点极品零食来。日子没安稳2天，我就从赵虎调出来的告示上看到了外门弟子大比的消息。异木灵泉，那是救命的东西，只要半瓶，本座就能修复1/10的本体，甚至能短暂幻化出实体。那如果你恢复了，是不是就不用吸我的血了？当然，你以为本座喜欢喝你的血？腥味重，还没营养。好，为了我的血槽，这比赛我参加了。可是参加大比最低要炼气3层，我连灵根都没有，怎么报名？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你能沟通草木，包装一下就是御职师，能破格参加。本座再教你一套不用灵力的棍法，枯荣9打，保你能打。接下来的3天，我白天在药园跟花草树木搞关系，跟你说了多少次腰带动手，晚上被苍梧逼着练棍，被他骂得狗血淋头，也硬生生学会了前3招。哼，还算有点悟性，总算没白挨骂。一个杂役也敢来大比，别进去送了性命。我报迷雾灵狩猎赛。这里是修士神室的禁区，却是我的后花园。我蹲下身拍了拍巨树的根部，跟周围的草木打了声招呼，瞬间就知道了所有青云令的位置、陷阱的分布和妖兽的巢穴。嘿嘿，开挂的感觉就是爽。作弊，不过本座喜欢。走到迷雾林深处，正好撞见10几个外门精英被一头筑基期的铁甲暴熊围堵，吓得瑟瑟发抖。叫什么叫？口臭不知道吗？刷牙了吗？喂，有止痛草药吗？拿过来。这怎么可能？他用了妖术，一个无灵根的杂役怎么可能驯服暴熊？万物有灵，能不战而屈人之兵是他的本事。试炼结束，第1名杂役弟子林小叶。快给我！看傻了。虽然本座知道自己风华绝代，但你也不用把口水流下来吧。自恋狂，既然喝饱了，是不是该给点表示？表示？别动，拿人钱财，替人消灾。你为了本座这么好的东西，本座自然要帮你把这具破败的身体修一修。行了，别赖在本座怀里了，本座要休息消化一下。这床太硬了，明天去弄床蚕丝被来。嘴硬心软的老古董。你虽拿下外门大比第1，但无灵根，按宗门规矩无法入内门。长老会特批以级考核任务，前往青州城外桃花村调查村民怪病与千年桃树妖邪作祟一事。任务完成，便可破格晋升为宗门客卿弟子。这任务不对劲，桃花村有一股我很熟悉的气息，里面藏着蹊跷。我去。3天后，我站在了桃花村的村口，整个村子静悄悄的，但我清晰的听见村子中央那株千年桃树在哭。
此术是害死村民的要挟，我等正要布阵火烧妖术，闲杂人等立刻离开。他说他没有害人。3道银光飞速起黄符，指尖碧玉涌动，抬手就要朝着桃树打出火符。住手！蠢女人，你跑什么？那树体内确实有魔气。可是他在求救，他说救救孩子。苍梧，你也是树，你能听到的对不对？他不是在害人，他在保护什么东西。作为万木之祖，我当然能感应到，桃树核心处包裹着一团纯净的生机，正在拼死抵抗着外来的侵蚀。麻烦，往左边跑，那里是阵眼。既然你想管闲事，那就管到底吧。不过说好了，这次出场费很贵的。记账，回去给你买最好的花肥。随着我的触碰，桃树的记忆如潮水般涌入我的脑海。我只是想保护他，他在用自己的命换村民的命。你们要烧了他，那些中了毒的村民立刻就会死。苍梧在呢。一群没长眼睛的小辈，在本座面前玩火。你们家祖师爷来了，也得恭恭敬敬的叫一声祖宗。狂妄妖物，找死！这是我当年被天雷斩断的右臂，这些残肢埋葬我命，神力从我原来桃树是为了压制我，才落得这一击。怕疼吗？废话，谁不怕疼？怕疼也得忍着，借你的血一用。这节残肢已经魔化，只有你的血才能作为媒介轻化它。一泻为饮，神木归位。撑住，别晕过去。林小叶，看着我。请化起！真是个笨蛋。不过，既然你帮本座找回了一只手，那以后这只手就专门用来护着你吧。这次桃花村的动静闹得太大，神木归位的气息瞒不住修真界的老怪物。青云宗那次大比的玉木灵泉本就是钓鱼的饵，他们早就盯上了你身上的特殊能力，或者说盯上了我。交出你腰间的妖棍，自废修为，本座还能饶你一命。我呸！那是姑奶奶凭本事捡来的。我在禁地里快死的时候，你们在哪儿？现在看她是宝贝了就想抢，不要脸！不知好歹的丫头，给我动手！苍梧刚融合了右臂，神力虽然暴涨，但也极其不稳定。随即他低喝一声，一把揽住我的腰，带着我径直冲向了旁边那条深不见底的绝密峡谷。下面是时空乱流，就算是死，也不会便宜你们这群强盗！峡谷之下，时空乱流如同无数把尖刀。苍梧用实体化的右臂撑开结界，死死把我护在怀里，任凭外面乱流狂暴。他的怀抱里始终安宁。我们冲破迷雾，重重砸进了深渊底部的万妖冢。刚落地，苍梧就因为穿越时空乱流消耗过大，加上断臂的排异反应，陷入了昏迷。于是我把他牢牢绑在背上，靠着能和植物沟通的本事，在这弱肉强食的鬼地方艰难求生。可麻烦还是找上门了，一头没有痛觉，只认血肉的尸狼盯上了我们。永久塔，
侍郎步步紧逼，这时我突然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我的草木圣体能当过滤器，把万妖种的煞气净化后，就能唤醒苍梧。眼看着扑到半空中的侍郎，我眼神一狠，张开所有毛孔，疯狂地精吸着周围红色的煞气，无数煞气如钢针般刺入我的经脉，我浑身皮肤寸寸见裂。我死死抱住怀里的木杖，把净化后的力量疯了一样灌注进去。醒过来啊！你这个懒鬼！不知道明月有情，问秋归见影。再问人间，这我怎样评？三水有情随意，四季天的悲喜。是白痴吗？以凡人之躯强行过滤万妖煞气，小叶，你嫌命长是不是？知道刚才差一点点，你就会爆体而亡，连渣都不剩吗？这不没死吗？而且你醒了，这招管用。一颗翠绿色的本命元神碎片被苍梧从口中渡到了我的体内，瞬间温暖了我的四肢百骸。苍梧的身影变得更加虚幻，眼神却恢复了清明的金色。本座的元神在你体内，以后这万妖柱的煞气伤不了你分毫。但你给我记住，这种蠢事再有下一次，本座就亲自掐死你，省得你出去丢人现眼。遵命，祖宗。可短暂的安宁过后，苍梧的状态越来越差。刚接回来的神之右臂出现了严重的排异反应，石化正在不断蔓延，已经出现了天人五衰的前兆。他说，唯一能救他的只有神陨峰顶的息壤，大地之母的血肉。神陨峰是万妖种的中心，一座直插云霄的黑色巨山，山顶有天道禁制，还是太古麒麟的埋骨地。苍梧为了抵抗天人五衰，彻底自我封印，变成了一根重达100斤、完全石化的枯木。我把它绑在背上，一步一步向着神陨峰走去。路上我遇到了问心杰，我看到了温暖的小院，看到了喊我吃饭的娘亲。背上那根烂木头，娘给你留了热饭吃，还有软和的床睡。那不是烂木头，那是我男人。幻象破碎，我重新勒紧藤条，继续向上爬。终于，我爬到了峰顶，摸到了那头太古麒麟硕大无比的头骨。息场便藏在本座头骨之中，可想要拿走息场，你必须留下你的灵，那是你能闻万物之声的根本。失去了它，你会无感见世，变成一具行尸走肉，忘记他是谁，忘记你自己是谁。我强撑着最后一丝清明，横起滚烫的息壤，一点一点均匀地涂抹在它狰狞的裂纹上。丫头，看到了吗？本座回来了。老东西，你对他做了什么？这是交易，他用他的灵换了你的命，一命换一命，很公平。公平个屁啊！本座允许他换了吗？谁给他的胆子？把他的灵还给我，把西堂拿走，本座不要这只手了，还给他。他缓缓站起身，怀里紧紧抱着我。在抬起头时，金色的瞳孔已经彻底变成了猩红色。这时，之前追杀我们的各大门派高手终于打破了外围禁制，朝着神陨峰围了上来。既然这天地不仁，要他牺牲自己来成全本座。既然你们这么想要神木，那就都留下来，给他陪葬吧。
灭完了，现在告诉我怎么救的吧。池儿，他把灵给了熙攘，熙攘重塑了你的肉身。现在的你，每一寸骨血里都流淌着他的灵。想要救他，只有一个办法：逆转乾坤，神格共享。你要把刚刚重聚的神格劈开一半，强行灌入他的体内。可神格一旦飘开，你将坠落神坛，不再是不死不灭的简木神尊，你会和他一样拥有生老病病，甚至可能会死。这个过程是把灵魂撕裂的痛，比天雷劈身还要痛万倍。只要能听到他再骂我一声烂木头，别说一半神格，就算是全部，拿去又何妨？不死不灭，那是诅咒。若是没有他，这漫长的永生，不过是另一种形式的坐牢。丫头，接好了，这是本座的半条命。从今往后，你痛我也痛，你死我也死，我们生死与共。我做了一个很长的梦，梦里我在漆黑的深海里下沉，直到一颗绿色的太阳坠入深海，裹挟着无数熟悉的记忆碎片冲进了我的脑海。那是苍梧的记忆，万年的孤独，被雷劈断的痛苦，还有遇到我时那一丝悸动。醒醒，再不醒，本座就把你的私房钱全扔了。你敢？你的头发怎么变白了？丑死了，不许看。这还是那个不可一世的祖宗吗？怎么哭得像个丢了糖的孩子？不丑，特别好看，像雪地里的神仙。本座本来就是神仙，以后再敢自作主张去送死，本座就怎么样？就陪你一起嘎。傻木头。也是在那天，苍梧告诉了我一个延续了万年的骗局。万年前，天地间本没有灵根之分，人人皆可修炼，万物皆有灵性。它是连接天地神桥的剑幕，凡人通过它可直达天庭，感悟大道。可这威胁到了上界仙人和几大宗门祖师爷的地位，他们想要垄断成神的通道，于是勾结上界，降下9天神雷，斩断了他的本体，编造了灵根的谎言。是你们这群道貌岸然的仙人亲手贴上去的。别怕，万年前，本座是孤高的神，所以败了。现在，本座有软肋，有牵挂，也有了这世间最坚韧的后盾。全天下的野草、藤蔓、苔藓、树木听令，把你们的根都给我竖起来，把这些吸血鬼的管子拔掉。我们赢了。赢了。从今天起，没人敢再说你是废物，因为这天下的规矩改了。可是你的头发……白发怎么了？本座觉得更显气质。而且，听说凡人有个词叫白头偕老，本座这叫一步到位。
三寸有情虽不息，四季天的悲喜。林大夫，林大夫在吗？那口子昨天吃了后山的红蘑菇，今天早上起来脸都变绿了，还在那儿学青蛙叫。来了来了，别急，拿回去煮水，3碗水煮成1碗，灌下去，吐出来就好了。谢谢林大夫。喂，那个磨药的，别偷懒儿，今天的生骨3磨好了没？前村王二麻子的腿还等着接呢。催，就知道催。本座，我堂堂剑木神尊，居然沦落到在这里给凡人磨抵达药。林小叶，你是不是忘了我是谁？没忘啊，你是我的上门女婿嘛。你上门女婿也是有尊严的。今晚我要吃红烧肉，少放糖多放酱。行，都听你的。对了，门口那根晾衣杆，哦不，你的本体好像又发芽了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他很高兴，他说他喜欢现在的日子，不用撑天，不用打架，每天晒晒太阳，闻闻烟火气，还能帮老板娘晾衣服。没出息。请问这里能治老寒腿吗？老夫在山顶吹了1万年的风，实在是受不了了。还有我牙疼，老大我也想吃红烧肉，能蹭饭吗？进来吧，红烧肉没有，只有剩下的鸡汤面，爱吃不吃。吃，只要是老大做的都吃。丫头，谢谢你，把他带回了人间。谁？我。不用谢，欢迎回家，我的神明大人。